大家好，我是耳科赵医生。您现在看到的视频呢，是我用耳内镜对外耳道疾病进行处理的过程啊。现在第一段呢，是一个经过滴耳剂浸泡过以后的叮咛啊。有一些滴耳剂呢，可以用来软化叮咛啊，其实大部分的都可以。比较常用的是碳酸氢钠的滴耳剂啊。但是有一些呢，对外耳道有时候有刺激，像硼酸之类的。如果在处理叮咛的时候，外耳道已经有破损，那么硼酸的滴耳剂可能滴进去就会比较疼。软化过以后的叮咛呢，可以使用负压吸引的这个装置清理出来。这个呢，可以不在耳内镜下操作啊，用肉眼也可以。几年前我还没有开始接触耳内镜的时候啊，当时就是直接用肉眼直视啊，带着我们的头灯，用这个负压吸引器去清理外耳道的叮咛。它那个操作啊要比较粗糙啊，如果有的时候稍微动作大一点，就容易损伤外耳道的皮肤。好，这是第二例啊。这个叮咛块呢，已经都堆到外耳道口上了。现在呢，这是一种剥离器械啊，伸进去的，本来是用来剥离面神经表面的骨骼啊，用我们做面神经减压手术的时候用的。我从手术器械中挑出来啊，在一些场合偶尔用到它会比较适合啊。稍微分离出一个缝来，因为有的时候如果用钩针硬去处理的话，就是钩针有稍微偏尖一点。刚才那个面神经器械它有一侧是弧形的。好，这个叮咛出来。这个叮咛钩啊，从后方勾住叮咛以后啊，可以把它带出来啊，这是一种传统的方式。普通的叮咛栓塞呢，用这个一般都没问题。个别有时候特别硬啊，稍微的用滴耳剂把这个周围软化一下就可以。如果说现场无法处理的，往往就是这种外耳道胆脂瘤啊。这个人这是跟取爆盆一样的，取之不绝。好，你可以看出这么硬的叮咛啊，对操作的时候，外耳道呢基本上都是好的。而一旦外耳道有损伤啊，有这种被侵犯的痕迹，这个外耳道皮肤很干净啊，那么就得考虑是叮咛栓塞啊，外耳道胆脂瘤了。这是一根外耳道的头发啊，虽然说有时候一根头发，大多数人没有什么症状，个别有时候这个头发接触到骨膜以后啊，会引起一些异物的响动感啊，很不舒服。这个在外耳道里啊，体积越小越难操作。我们倒宁肯愿意去处理一些比较大的这种硬块啊，小钳子夹住这个头发，拿出来。这个人自己呢很不舒服，老去掏。你看他的外耳道的这个后壁，这点黑块，这是一个破损，他自己拿棉签或者挖耳勺子抠破的。外耳道的东西呢，自己肯定是处理不了的。这个呢是一个真菌啊，一些真菌块被棉签推到了骨膜表面，就很闷。所以棉签呢，对于外耳道来说，只是一个跟痒痒挠似的工具啊，解决不了什么问题。很多时候反倒适得其反。你看这个病例，如果他不用棉签，可能还不至于那么难受。他又使用棉签以后，把这些东西顶到了骨膜上啊。
一层壳，表面是真菌的菌丝。用钩针的操作，把这个腕道上的这种真菌块清理掉。它蜥蜴里好像没怎么特别放过真菌的，大部分都是一些干块。头条上有很多这个真菌的处理的病例啊。真菌就是一定要先把这个大块的真菌先清理掉啊，剩下的一些残渣余孽呢，使用第二剂去清洗，然后再涂抹抗真菌的药膏。如果不做任何操作啊，这个真菌是很难治好的啊。即便是你反复折腾它多长时间，它有时候都是很顽固。只有去先清理啊，然后再使用抗真菌的药才有效。另外呢，这个经常有容易被误诊是中耳炎的，像这种干性的还好，有一些真菌啊是那种粘块，那个时候很容易被误诊为中耳炎，因为有的时候一些医生手中没有这个清理外耳道的工具啊，单纯用肉眼看上去就感觉是一些脓性分泌物啊，就当中耳炎处理，这是一个比较常见的误诊误治啊。在贴近鼓膜的这个操作啊，就一定要有耳内镜的配合了。它不像前期那个用负压信息去清理外耳道的时候，那个用肉眼直视操作也差不多可以完成。尽量的有了耳内镜呢，可以做这种很精细的这种操作啊。能够用器械，因为有些特别小的话，用器械已经很难拿得出来了。这种也是啊，真菌、湿疹啊，这些都是外耳道里非常常见的。其实还有一种就是螨虫的这个刺激。螨虫的这个刺激的话啊，有的时候外观皮肤上跟正常是一样的，但是会觉得非常的痒啊，外耳道会有很强的这种瘙痒感。所以说，如果外耳道很干净啊，仍然痒得很厉害，这个是挺常见的。那么就考虑是这个螨虫感染，我一般就给患者用这种抗螨虫的这种软膏或者药物去外耳道涂抹。像明显的有这种真菌和湿疹，那么你就先把它这个清理掉。你看这上面这个真菌的这种菌丝啊，咱们俗称一个长毛了这个。用钩针呢进行经往深侧的这种清理。在鼓膜表面啊，还沾了一些这个真菌的这种菌块。用钩针把它从外耳道皮肤上撬下来，
然后使用这种小钳子啊，把它夹出来。小钳子啊，去清理。这种是中耳的做显微操作的，这个本来不是在外耳道里去做操作的。好，大部分能清理，剩下的可以使用第二剂清洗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啊，谢谢大家收看。如果有医疗咨询，可以通过我的微博耳科赵医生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